人在200度的蒸房里能活多久？三人被困了仅仅一个小时，身体就出现了严重的脱水。崩溃的二翠拿起铁瓢疯狂的砸门，可奈何力气太小，怎么也敲不碎。毛孩见状，拿起毛巾取下一块105度高温的石头放在洗脚桶里，急忙用开水降温。接着毛孩拿起石头对着玻璃又砸了起来。我勒个娘啊，砸的手都破了，血溅的到处都是。可毛儿并没有放弃，就这样砸了9971下后，玻璃终于被毛儿砸碎。二岁见状急忙推开毛儿，大口大口的吸着新鲜空气。毛妞也急忙来了两口，通过窗户三人知道了被困的原因。原来正桑拿的本来是四个人，大壮想玩斗地主被二岁给拒绝了，于是他失望的离开了这里。就在这时，大壮一个不小心板了一跌，就在他站起来后，随手把梯子放在了门上，把三人彻底的困在了里面。只是屋子里的温度还在不断的升高，如果再不出去，三人随时都可能脱水过多而死。毛儿尝试用毛巾勾梯子，可因为洞口太小，他麒麟臂施展不开，所以只好无奈的放弃。这时二锤看到了墙上的控温器，他觉得砸坏控温器可能温度就会下降，但毛儿说道，如果砸坏控温器，有可能温度会直接来到250度，那样的话竟然会瞬间融化的。突然毛儿看到了墙上的灯泡，想到了一个主意，他要让灯泡短路，这样也许就能让控温器失灵，让蒸房温度降下来。你们觉得他能成功吗？三人被困在90度的蒸房里已经2个小时了，并且蒸房的温度还在持续上升。为了防止被融化掉，毛儿决定让灯泡短路。只见他取下灯泡，把毛巾绑在勺子上，再沾点水，倒数3秒后朝着灯筒就扎了进去。乖的，毛儿也瞬间被电飞出去。幸运的是，只是受了点伤，并没有危及到生命。但遗憾的是，短路并没有阻止温度的上升。这时，他们听到了狗狗的叫声，简直仿佛看到了希望，疯狂地对着狗狗喊救命。狗狗的叫声把大壮引了过来，三人也听到了大壮的声音。可就在这时，屋外放起了烟花，恰好掩盖了几人的呼救声。此时的三人已经严重的脱水，为了活下去，只好端起洗脚桶开始畅饮了起来。一个字，酸爽。蒸房里的温度还在升高，二锤实在受不了了，说什么也要砸掉控温器。牦牛急忙阻止二锤，过程中一个不小心把二锤砸晕了过去。毛儿想让牦牛帮助自己，把二锤挪到一旁，二锤却坐在那里一动不动，只知道忏悔哭泣。于是毛儿说了他几句，结果牦牛来了脾气，直接拿起石头朝着控温器砸去。控温器刚砸完，下一秒温度就开始直线的上升起来。三人被困在100多度的蒸房里整整3个多小时，并且温度还在直线上升。终于毛儿彻底的崩溃了，开始不停的傻笑起来。随后他像疯了一样抓住火炉开始不停的撞了起来，甚至还死死的抱住了他。屋子里传来一阵阵烤肉的味道，这让牦牛也快崩溃了，开始不停的用手砸门。就在这时，一声爆炸传来，牦牛膀胱一扫，毛儿躺在地上已经领了盒饭。惊为未定的牦牛走出蒸房的第一件事就是拿出一瓶冰镇矿泉水干了起来，随后回到了自己的房间，坐在床上伤心难过。就在伤心时，牦牛突然醒了过来，原来刚才发生的爆炸把牦牛给炸晕了过去。门并没有被炸开，但是毛儿的确已经糊了，火炉的爆炸导致了煤气泄漏，两人开始严重缺氧，不停地咳嗽起来。牦牛一边在窗前呼吸空气，一边寻找办法尝试把煤气罐堵起来，每一次呼吸只能让他坚持3秒的时间。幸运的是他成功了，可牦牛也没了力气，彻底的瘫倒在了地上。另一边造成这场灾难的大壮还在毫不知情的睡着美觉。终于又过了10几分钟后，房东赶了过来，这才救出了牦牛他们。酒醒后的大壮坐在一旁不停的痛哭，这是一部让人感到绝望的电影，全程都充满了紧张和担心。人在遇到危险的时候一定要保持冷静，因为只有这样才会想出好的解决办法，千万不要像两个女人一样因为失去理智导致了悲惨的事情发生。奇迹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人生。